谷歌 Pixel 4系列手机终于正式发布了。这次谷歌 Pixel 4系列的变化还是挺大的。首先，正面去除了刘海设计，回到了以往的窄边框。不过，比起之前的手机，谷歌这额头要显得宽一些。原因是在这上面，谷歌加了一个 Sony 雷达，以及一个面部解锁传感器，还有一颗800万像素的前置镜头。这个 Sony 雷达是谷歌一直在研发的技术，可以通过手势来操控你的手机，非常类似华为新发布的 Mate 30 Pro 上的隔空操作功能。从外面实际上手来看，这个 Sony 的表现还是很不错的，识别精度很高。另外结合面部识别传感器， Pixel 4的解锁速度也相当快，基本就是抬起来一看便解锁了。至于解锁安全性嘛，则有待进一步考察。接下来就是大家所关心的相机问题了。这次 Pixel 4系列也没有令人失望，改变了后置单摄的传统，新增一颗1600万的长焦镜头。虽然没有上超广角有些遗憾，但谷歌相机算法一向厉害，再加上硬件上长焦的支持，足以使 Pixel 4的变焦能力更强大。另外相机也新增了 Night Sight 拍照模式，拍月亮或星空不在话下。同时 Night Sight 模式下还支持色彩还原，在蓝色强光下能还原色彩正常的颜色。还有相机拍摄时也支持双曝光调节，可自由调节照片亮暗部的曝光，无需后期修图也能出大片。这次 Pixel 4系列还有一个地方升级较大，那就是屏幕。首次将90赫兹带到了 Pixel 系列，并且两款手机都是 OLED 的屏幕材质。其中 Pixel 4为 5.7 英寸，分辨率 2220×1080， Pixel 4 XL 为 6.3 英寸，分辨率 3040×1440。 手机配置方面的话，可以说和之前曝光的差不了多少。高通骁龙855处理器， 6GB 运行内存起步。稍微有些不足的是，两款手机的电池容量偏小， Pixel 4只有2800毫安， Pixel 4 XL 也只有3700毫安，好在都支持18瓦快充以及 Qi 无线充电，充电接口则为 Type C 接口。价格方面 ，Pixel 4 6+64GB 版为799美元，6+128GB 版为899美元 ，Pixel 4 XL 6+64GB 为899美元，6+128GB 为999美元，拥有白、黑、橙三种配色可选，将于10月24号上市。